记者张群腾苗栗报道，苗栗县议员陈光轩今天在总质询指出，他接获检举有苗栗县政府员工在上班时间利用脸书及 LINE 群组进行比特币挖矿交易或讨论苗县府财政不佳，有员工却利用公家资源做私人利得的事，他要求各局处长要好好管一管。苗栗县政府秘书长陈冰山指出，苗栗县政府的公务电脑有进行管制，无法上脸书及 LINE 将进行了解，若确有歧视，会要求员工不得再犯。陈光轩质询说，比特币在台湾目前还不是合法的虚拟货币，也存在若干问题。他接获检举，只有苗县府员工利用上班时间进行比特币交易，苗县府财政不佳，县府员工却利用公家资源疯狂比特币挖矿，相当要不得。他说，接获检举后也进行查证，却有员工在上班时间的上午八点及下午一点及三点在脸书或私下在 LINE 群组交易及讨论比特币，他掌握有相关证据，希望各局处长好好管一管。陈光轩指出，公务人员领的薪水是人民的纳税义务钱，不能辜负百姓的期许，利用公家资源在做私人利得的交易，尤为人民期待。